好，来继续来看这个交通部7月份推出的安心旅游的补助，总预算是39亿，无到2个月开卖了路，剩3亿。有风声讲，本来要到10月补助会提前来停止。这个旅游业者一听到这个消息，安尼噗噗跳，真紧张。讲安尼已经有驻文的旅客是要安怎共交代的？交通部长林佳龙讲，会拍拼过来争取。疫情无遐尼严重啊，但是国境还未开放，互国内旅游变成是唯一的旅游市场。交通部7月推出安心旅游补助，针对团体旅游、自由行至少拢有1000块以上的补助。原本是按算补助到10月底，但是即马有消息讲预算无够济，可能会提早取消，业者开始烦恼啊。旅行社还在头痛，已经收的有问题，未来收的还有新的问题，所以说这个对旅行社来讲也确实。真的情何以堪啦！订单已经收啊，万一若是摕袂到政府的补助，旅客嘛无愿意吸收，恐惊会互国内旅游变成是正人嫌。原本是7月到10月4个月安心旅游补助，拢总是39亿，即摆已经用36亿，剩3亿，咁真正会提早结束。我们原先编列的预算有不足那我们也就交通部可以动用的部分。已经盘点，我们还在努力中。已经发挥效果、恢复活力的，那预算用尽后，是不是还要加码？还是把这都是人民的血汗钱，花在刀口，应该花在刀口上。安心旅游的补助，敢会当继续办，得看中央安怎做。观光局初步计划有3种方案，第一个就是争取预算加码，第二个就是甲即马补助的钱搁减半，第3种就是可能会互补助提早结束。但是如果是取消补助，旅客感觉阁会继续来，这嘛互旅行社业者头毛来烧。